由恒基和金朝阳合作发展的骏居，以单栋式设计，提供119伙，主要为一房至到三房间隔。项目最快在1至2个星期内公布首张价单，首批涉及50伙以内，最快在月底或者下月初开售。铜锣湾和在大安个区其实都很多新的 project， 咁我哋都会参考嗰啲新嗰啲 project 做一个参考嘅，做一个定价嘅。好啦，而家先同大家睇下一个三房连装修示范单位。客饭厅呈长方形，空间十分阔落。饭厅设置咗特色吊灯，型格时尚。厨房炉具设备齐全，方便住客煮食。浴室以石材铺砌，高贵典雅。设计师将呢一间房嘅墙身打通，辟作一个休闲区。另一间睡房辟作衣帽间。至于呢一间房设有工作平台，有助通风同埋采光。跟住落嚟同大家睇下呢一个单位嘅清水房。示范单位会设在中环国际金融中心第一期，预料会在今个周末起向公众开放。